Hello，大家好，很久呢没有去更新作品了。在这里呢也想跟大家解释一下，为什么这么久没有更新了？是因为呢，去年有很多的小伙伴去私信我说明年要一起自驾去西藏那边，但是呢，我在家等了很久都没有见到你们的私信了。我也是迫不及待的想再次出发了，想在今年的5月多份。然后第一站呢，我是要去武功山那边，有没有在那边的小伙伴可以去给我一些攻略的？因为我听说那边真的超漂亮的。今年准备了一些自驾的东西，现在来给大家看一下。最近湖南这边呢，真的是老是下雨，天天都是阴雨连绵的，但是特别的凉快，非常适合这个户外的露营。给大家看一下今年准备的物品多了些，就是这个风扇，因为这个风扇呢，某个地区真的太热了，一定要准备一个小风扇，不然真的是热到怀疑人生的。看看后边这个地方呢，有我的电瓶，还有补光灯。今年把电瓶也换了一个大一点的，还有这个就是避光垫。有的地区吧，然后还是要注意个人的隐私的，所以这个是一定要准备的。好了，今年我要继续出发了，拜拜。